这样的话，你们会不会担心？有一点啊，因为有小朋友。听到这个讯息会不会怕怕的？是还好，因为又不是说同一时间。如果说这样的话，你们会不会担心？有一点啊，因为有小朋友。你们现在听到这个讯息会不会觉得怕怕的？是不会，是还好，因为又不是说同一时间。提醒民众，如果在这段时间有用餐，那我们建议您呢，就是注意自己是不是有相关的疑似症状。